晚，您好，现在是晚间11点钟了，欢迎继续锁定今天的2300新闻夜世界，我是钱丽如。在这个小时呢，我们持续还是要先跟您提醒的是，根据强台巴威来袭的关系，所以呢，考量各项的指标数据，明天全台湾有10个县市是全天停班停课。那画面当中，您可以看到，包括北台湾的台北、新北、基隆、桃园，还有新竹县市、苗栗，还有东半部的宜兰花莲，以及外岛的连江，在明天都是全天停止上班上课。那至于在台中跟南投的部分，则是在晚间6点过后停班停课。而其余县市，您在画面上可以看到，明天是维持正常的上班上课。也提醒您，明天全台湾总共10个县市全天停止上班上课。那当然，我们刚刚看到北台湾说有几个县市呢，明天都是停止上班上课。那我们想问宣统的是哦，在明天上半天，大家还有机会趁着台风假来加强防台措施吗？那什么时候风雨会是最大？目前台风的最新位置跟动态，我们要把时间交给宣统。好，没有错，例如这巴威台风呢，大家已经关注了好多天了，但是呢，它现在的强度虽然有略微减弱，跟昨天的同一个时间点比，近中心风从60减弱到51公尺，但它依旧是一个强烈台风，而且从云图上面来看，虽然它的台风眼并没有特别的清晰，但是暴风半径是可以看到的，还这样非常的广大，依旧来到了380公里，所以当它往台湾方向靠近的时候，几乎还是可以把整个台湾罩住2/3以上。我们来看到目前它的各地的部分。降雨状况其实都还不是特别的明显，但是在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白天呢，北部地区零星飘雨，其他地方不下。明天白天的时候，北部地区的降雨就会先升级一步了。中南部地区呢还是以山区的降雨为主，而在平地呢要注意的反而是强风，这时候的风就有可能会来到6级以上的军风，或者是8级以上的强阵风。明天白天北部地区像山区，还要在宜兰12小时的雨量已经报到有130毫米以上，而到明天晚上一直到后天清晨，甚至这雨量还会再进一步的来增多。紧接着，我们再来看到这个台风影响我们的时序。首先要看到的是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的时间，目前看起来最快可能就是落在明天的凌晨，一直到明天的清晨的这个时间段。因为确实在昨天晚上的时候，它走的速度是有变慢一点点的，但是变慢没有变慢的特别的多，所以呢，时间往后推个3个小时到5个小时，时间大概就是礼拜5的晚上5点的时候，我礼拜5晚上10点的时候，暴风圈就会触碰到台湾东半部地区的陆地。那么什么时候它的暴风圈会覆盖到台湾最多的面积呢？则是要等到礼拜6的白天，这时整个中部以北地区几乎都在它的10级风暴风半径里头。即便南部地区、东南部地区相对边缘，但是南部地区的风呢依旧不容小觑。在西半部地区这边都有一些地形的作用影响，风会再进一步的来增大。而北部地区甚至在它的10级风圈里头，所以它的降雨和强风呢，可能是近几年最有感的一个台风。而到礼拜6深夜的时候，暴风圈有机会会脱离台湾本岛，那更准确一点的时间可能会一直延续到礼拜日的凌晨，都还是要多加注意的。所以未来几天要提醒了，在礼拜5、礼拜6是这台风影响最为剧烈的时刻，到了礼拜日稍微的缓解，但南部地区看起来迎风面都还是会有短暂的降雨。是，所以最快在明天的凌晨，可能就会发布巴威台风的陆上台风警报了。那当然，我们一直说明天晚间到周6呢，是影响最剧烈的时刻。那我们进一步想来请教宣统的是，以目前的路径来看，包括哪些地区在这段时间呢，可能会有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，甚至呢，是不是有可能会有12级以上的强阵风出现？我们要继续来请教宣统，哪些地区要特别注意呢？好，在今天呢，台风在逐渐靠近的时候，其实东半部地区已经测到了很高很高的浪，来到了6米以上。但是这台风在更靠近的时候，还会出现6米以上的台风。而北部地区呢，在明天也会注意要出现6米左右的浪高，西半部地区2米到4米。我们先来看到降雨的部分，刚刚说了，礼拜5白天北部地区可能还是有一些间歇性降雨的空档，但是北部地区相比于中南部地区，确实雨量是比较多的，尤其在山区。而到了晚上的时候，中部以北地区一直到礼拜6的一整天都要注意，不分山区、不分平地，尤其在北台湾，这时有可能来到豪雨级别以上的降雨，有机会大范围面积的大豪雨。如果是住在山区的，比如说像是在北部地区的山区，或者是东北部地区的话，更是要注意，有可能会来到超大豪雨，也就是24小时累计雨量达到
500毫米。中南部地区的山区也要注意豪大雨，但中南部地区的平地呢，雨没有中部以北来得多。要注意的反而是强风。礼拜5一直到礼拜6这2天呢，东半部地区的部分，当台风来到了台湾的北部地区海面的时候，这时反而吹的是一个偏西风，所以在花东纵谷这一带可能会出现一些背风沉降的分风状态。所以呢，礼拜5、礼拜6，花东虽然雨没有到特别的明显，山区有，但是平地呢要注意的是强阵风，以及在白天的时候温度会来得比较高。而到礼拜6晚上的时候，降雨才会缓和。而正如我们刚刚说的，吹的是一个南风，偏西南风，南部地区有短暂阵雨。礼拜日中部以北地区要注意，还是有水汽比较多的状况，所以有午后降雨。进一步来观察的是风的部分，气象署持续已经发布了强风特报，所以亮灯号的地方都容易会吹起6级以上的军风到8级以上的强阵风。不止在东半部地区，其实西半部地区刚刚说受到地形作用的影响，其实也范围是蛮广的，而且这风还会再进一步的来增大。我们来看到浪的部分呢，巴威台风在靠近的过程当中，尤其在礼拜5的晚上一直到礼拜6的白天，其实你看到颜色相对深的地方，都是有可能会吹起6米以上的浪高的，甚至呢这样子的风一直到礼拜日的凌晨才会稍微的缓解下来。所以提醒海边不要去，山区也不要去，尤其山区的降雨呢，它的灾害是会有滞后性的，所以不是说礼拜6一整天下完雨之后，礼拜日、礼拜一就会比较好，礼拜日、礼拜一甚至未来1周，山区也尽可能避免前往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